让科技的风吹到家电界。我的妈呀，大姐，这下是真吃上时代的红利了！刷到 AWE 展会的直播，才明白家电界的卷已经 next level 了。小时候作文里无处不在的贴心管家，随口就能控制的智能家电，在这里通通照进现实。想象一下，躺在沙发上，所有家电都能听懂你的指令，这简直就是懒人的福音啊！说到家务，那就不得不提到命苦到不行的洗衣了，袜子、内衣裤同时洗，害怕细菌滋生，卫生得不到保障。分开洗又仅用0秒就表示燃尽了。直到看到了 Leader 懒人3桶洗衣机，内衣、袜子、外衣能同时分区洗，不用反复折腾。而1机4桶这波更是上大分，不同于简单的单排产品叠加，它是生成一体化的设计，稳定性超强，完美弥补男人不想手搓衣物的遗憾，轻松实现衣来伸手的梦想。这下是真躺着就能把活干了，不敢想我有多幸福啊！